7月6日，张大亮在微博中晒出一家三口的背影照，写道：今天我们木婚了，老婆艾特林小洛给我准备好，我们还要黄花梨婚、冰酒婚、棉纸玉婚、玛瑙婚、蜜蜡婚、金刚婚、钛合金婚、珊瑚婚，各种婚。感觉我未来和方向像倒腾古玩的。文字中透露，今天是两人结婚5周年的纪念日，还另类喊话老婆要陪他度过各种婚的纪念日，调侃未来跟倒腾古玩一样花式秀恩爱。照片中一家三口穿着白 T 恤坐在草坪上看着夕阳，画面恬静温馨，很是幸福。网友纷纷祝福道：亮路5周年快乐，永远幸福久久，祝亮哥和路姐结婚5周年快乐，永远幸福快乐，祝一直幸福下去，我们一直陪伴。